过去吵架能见到面儿，那你一生气一转头，他能拉住你，哄你两句也就好了。但是分隔两地，见不到也摸不着的，有了矛盾就憋在心里，容易胡思乱想。我不知道他每天都发生什么，他也不知道我家里都发生了什么。我住校啦。我跟你说，我好纠结。我们宿舍里边有四个人，我都不知道能不能习惯。我在攒钱，等我攒够了就去看你。再多说一分钟，好不好？坏啦，我妈知道你是谁了。你想我了没有？你就不能多说几句？我们都没有共同语言了吗？最近我家里不方便接电话，你别打给我，等我打给你。陆晨，挂了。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我给你打电话也要钱。不想说，太累了。我们分手吧。我们吵了有四个月，累了，大家都累了，耽误学习。分手了都没话说呀。等到慢慢放下抵抗，任时光至少不曾想爱情不是历经磨难，那么多说两句。我们等到剧情反转，还最后一个电话。站在你不再也流不出泪的夜晚，街角的路灯途经的，不知道说什么。这好强，这必须的，熬了好多，这哪行，好多地方才找到这个。想好了。曾相信努力就不留遗憾。好。可这结局太不堪。谁又会替我承担？我们说好天长地久，却终要走散。你忙吧，等到慢慢放下抵抗，任时光流转。我要上课了。我曾想爱情不是历经磨难那么简单。挂了。我们等到剧情反转，还保留期盼，站在你不再也流不出泪的夜晚，街角的路灯途经的暗淡，一切太晚。哟，竟然砸中了。何元辰，身体你这都不行了呀，是不是又失春了呀？啊天长地久，却终要走散。等到慢慢放下，
我们分手吧。小时候就觉得分手是一件特别容易的事情，就老提。提了好多次，但就那一次，他同意了，可能是受不了了吧。